我是一个严重的过敏体质。我更年期的时候，我的过敏发得一塌糊涂，我的鼻涕从来没有从前面，都是往后倒，倒得很严重就卡在喉。然后呢，我小时候得过我肺不好，我得过肺，所以我卡这边就一直咳，一直咳。我咳了10年，我花了很多钱，我怎么看都看不好咳嗽，几乎每天都咳嗽，很痛苦，像噩梦一样。咳到那个支气管就变成气喘，我急诊3次，脸色苍白，不能呼吸。台大一个名医跟我说，他把那个我的报告打开来叫我看电脑荧幕，我自己都吓到。我的气管是一个烂管子，完全没有弹性，而且破一大堆洞，像黑豆一样一点一点。我的气管都是洞，然后我的肺开始浸润。那个医生说，如果你的其他的地方都破掉的话，你就这样。但是无药可愈，而且不能缝。我哭着回家，然后因为我信奉天主教，我的孩子跟我先生团结起来为我祈祷，然后我们教会朋友都为我祈祷。一个老医生他建议我说，你不要哭，你不会死。你如果练气功的话哈，你不要练很多种，你不要急，你只要专修一种。突然想到啊，我的20年前我上过在大安区社大上过气功，我才想到对后我会气功。然后那个老中医就说你就耐心的练气功。然后我就赶快打电话给我那时候留下来丽水街的电话，赶快打。然后所有接电话的师兄姐超级有爱心，一直鼓励我在家练。奇迹出现了，我那时候都没有来上课哦，我只是把我以前记忆就在家这样随便甩。结果你知道吗？我一天甩3到4次，我没有上课，我不知道要做静功，我才练2个礼拜，每次练半小时，我就从此再也不用挂急诊。哇，才2个礼拜。然后呢，我的家人非常惊讶，我就哭了，我就开始想师父，然后想说为什么这样在家这样练，我就可以不要再急诊。后来有一次，我女儿逼我去看化痰报告，我医生拿听诊给我听，听了很久，说：“哎，你为什么好这么多？我什么药都不吃。”他说：“你吃什么？”我说：“我吃气功啊。”然后那台大医生就一直点头，一直点。然后但是呢，我的咳嗽没有这么简单，因为我是过敏。后来呢，我去上课以后呢，我才开始慢慢跟大家学习。而且我非常感动的是，我在道场上课，所有的教练很多资深的，他们功夫这么厉害。可是他们却这么谦虚，没有一个臭屁。真的，师父，我跟你报告，真的，我好爱他们，男的女的我都爱啦。反正他们都很爱我，然后我脸皮很厚，我年纪大，有问题就尽量问。每次坐下来分享说，我问题一大堆，然后教练都好有耐心，有问必答，从来没有个教练被我问倒。我在里面非常快乐，因为我得到健康，我又得到爱，他们爱我，然后我是不是应该回馈去爱别人？然后还有一个奇迹，就是我咳了太厉害，我咳了10年，我的脊椎，我天天这样，我的脊椎地滑脱的很严重。骨科主任说，你这个没有办法，你这个不能开刀，只能开一堆止痛药。我住林口，我从台北到林口坐之后屁股酸痛，这样做也不是，那样做也不是，我怎么做它都痛，我坐骨神经痛得要命。结果有一次在一次评传爱的活动碰到俊仁师兄，他鼓励我说：“你不要害怕。”他说：“你继续上课，你练到一个功法。”我练到什么？前弯、侧弯，我才早晚练10分钟，2个礼拜以后，从此再也不用吃止痛药。我严重的脊椎滑脱就这样就好了，我再也不用去做复健，我就练气功，而且我现在都不会酸痛，只要有一点点累，就赶快去练前弯。你看这么好的东西，这么宝贝的东西，我们是不是要好好珍惜分享？我们是不是要感恩？所以我到处跟人家传，评出来这么好。然后我先生，他身体比我健康很多，可是我们都已经上了年纪，都60、70岁，我就跟他说，你要来练气功，你要感谢师父救了你老婆，不过你也很可惜，都没办法换老婆这样。然后我说我那时候急诊奄奄一息的时候，我抓了他的手，我要走了，因为我信教，我不怕死亡。我说你不要给小孩找麻烦，你找个温柔的女人陪你，你喜欢所以他都没有机会再换温柔的女人。然后后来，他说他非常一辈子感谢师父。虽然我知道我现在是一个非常不怕生、不怕死亡。然后后来我就跟他讲，你虽然不怕死，可是你家有高血压，你都要吃药，你万一哪一天你倒下去。你不断气啊，你气又没断，我又拉不动怎么办？然后我们不要麻烦小孩，不要麻烦下一代。
我们要做个可爱的老人，不要惹人嫌。我就在1年之内，他就乖乖每天晚上，我们俩吃完饭，我一天练至少2次，中午再练3次，他只练1次哦，他只练平甩手跟进攻。结果你知道吗？他的50肩没有办法拉安全带，都是我帮他拉。他的膝盖退化，他的高血压全部都好了，才半年。哇！他的血压药他吃了10几年，现在每天量都非常正常。你看看才半年，多么好！而且我先生甩手以后呢，练气功以后呢，我觉得这不是对人的身体，就心灵上成长很大。他变得又帅又可爱，现在都会帮我洗碗倒垃圾。我就更爱他，这样让我们俩夫妻相亲相爱，白首偕老，而且到处做见证，这样不是很好吗？所以我就要鼓励大家，我们在这边得到这么好的东西，健康，然后呢，在我们的心灵上一直成长。我觉得这个实在太棒，所以我来道场非常快乐。虽然学太极拳我很笨啊，但是我还是很快，因为没有一个师兄姐会嫌弃我，只会爱我。你们说棒不棒？谢谢大家。